怎么回事啊？这有什么难的？这些都是我干的。哎，你可手下留情吧你！收衣服回去。行，回去再给你尝尝我的厨艺。吃吧。嗯，我的手艺太棒。是啊，想什么呢？你给那两个老妈子多少钱？一点。什么老妈子？哼。嗯，手艺确实不错啊你。嗯。你到底给两个老妈子多少钱？一两啊。你不说你没钱吗？